基建正在杀死印度人。这2年，印度正在疯狂搞基建，单2019年到2023年，印度就花了10万多亿卢比，用来修建公路、铁路、桥梁、电力等基础设施的建设。这还没完，2021年时，印度又启动了100万亿卢比的疯狂基建计划，大型多模式互联互通项目。这个项目非常宏大，要将印度铁路、公路、飞机场等基础设施连接在一起，建成一个覆盖印度的大型交通道路网络。因此，印度也被全球认为将是下一个基建狂魔，几乎国际上有实力的基建公司都想在印度分一杯羹。当时全球有很多专家预测，只要印度搞好了基建，他们就可以吸引更多的投资，甚至能借此一举取代中国，成为世界工厂。先不说印度想取代中国成为世界工厂有多离谱，就连看似简单的基建，其实都没那么好搞。在基建领域，中国花了多少年时间，交了多少学费才出师，印度却以为有钱就可以复制中国。事实也正是如此，印度近年来突然大幅度提高投资，带来的基建升级并不大，反而因为腐败和质量问题，不仅上千个项目被迫延期，还直接害死了非常多的印度普通人。桥梁坍塌、水电溃败、火车相撞、隧道坍塌，印度每年都会发生好几起这种事故。每起事故不是造成巨额的经济损失，就是数十甚至上百人的死亡。根据印度自己的统计，过去7年时间里，印度发生了2000多起列车事故，超过10万人遇难。这还只是死亡人数，受伤的人数可就更多了。如果按照事故中海恩法则计算，一起危害严重的事故后面必然会有30起左右的轻微事故，上千起的事故隐患。也就是说，印度过去7年时间里，单单铁路就发生了6万次事故，以及200万次的事故隐患。海恩法则不一定非常准确，但是以印度这种能隐瞒就隐瞒，甚至连统计都不做的态度来看，这个数据只会多不会少。想想看，铁路都死了这么多人了，其他的基建问题能少吗？这么说吧，咱们的豆腐渣工程放在印度都算良心工程了。根据印度教徒报的数据，过去短短的3年时间内，仅印度比哈尔邦这一个地方就有10座桥梁发生了坍塌事故，其中5次桥梁坍塌事故都集中于2023年上半年。如果放到中国，哪个城市发生了1次桥梁坍塌，那估计这个城市的领导人和责任人都得负责任，全市乃至全省都得来一次桥梁大检查。结果人家印度跟没事人一样，桥梁坍塌的事故频率反而越来越多，可以说十分的魔幻。更魔幻的是，有些桥梁还在建设当中就直接塌了。比如梅吉河大桥和苏丹甘吉大桥曾在1个月内连续2次发生坍塌。这2座大桥在印度非常出名，一个投资了150亿卢比，还有一个是170亿卢比，曾经被认为是印度桥梁的代表作。结果他们不仅塌了，而且苏丹甘吉大桥还在1年内塌了2次，可以说它是豆腐渣工程一点也不为过。上百亿卢比的损失让印度政府非常愤怒，直接拉了几个小头目当做替死鬼。其实印度的桥梁建设一直非常拉垮，近10年里已经有几十座桥梁发生了事故，单印度的一个比哈尔邦3年内就超过10座桥梁发生坍塌。如果扩大到整个印度，你会发现大量的印度人因此丧生。比如2013年时，中央邦的一座桥梁杆断裂，造成上百人死亡。2014年，古吉拉特邦一座立交桥还没建好就倒塌了，造成至少10人死亡。2016年，加尔各答一座建了7年多还未完工的立交桥发生了部分坍塌，桥面直接砸到了下面的街道上，造成了20多人死亡。同年，马哈拉施特拉邦又发生了一起伤亡惨重的桥梁坍塌事故，造成了至少42人死亡。2022年，印度西部古吉拉特邦一座观光桥多次发生安全隐患，最终在一次盛大的节日上直接塌了，造成134人死亡。这还是死亡人数比较多的桥梁事故里的例子而已，死在这些事故里的印度普通人非常多。他们的桥梁事故也是五花八门，有设计缺陷的，有施工材料不合格的，有年久失修的，每次事故都能给你整出不同的理由来。但唯一不变的是，每年都有人因此丧命，让人瞠目结舌。这还仅仅是桥梁事故而已，印度的铁路事故更多，时间跨度更广，死亡人数也更多。其中单单死亡人数上百的就有很多起，比如在1981年，比哈尔邦的一列火车脱轨坠桥，死亡人数高达上千人；1995年，印度新德里附近的2辆列车相撞脱轨，造成358人死亡；2010年，西孟加拉邦2辆列车相撞，造成上百人死亡。死伤这么多人的事故，在我们看来挺不可思议的，但是在印度这算常规操作。早期时，每年都有300多起列车事故。相信大部分人都看过印度列车上挂人的牛逼现象，像这种列车只要出现1次事故，那基本上就是全军覆没了。后来印度迫于压力对铁路系统进行扩建和升级，但是事故的死亡人数依然非常多。2023年6月，印度的2辆列车相撞，然后脱轨，当时就有上千人受伤，死亡人数也接近300人。同年10月份，安德拉邦又发生客运列车相撞事故，造成11人死亡，50人受伤。印度铁路成为杀人最多的基建项目。
根据统计，在过去10年内，印度因铁路事故死亡的人数高达26万人，其中2021年就有1.6万人死于各种铁路事故。还有更奇葩的，印度每年被火车撞死的也高达上万人。根据印度铁路部门自己的数据，2015年至2017年，总共有近5万名印度人死在火车的撞击下。作为中国人，我们是很难理解这种事儿。在我们看来，铁路是最安全的通行方式，因此很少发生事故。以前咱们浙江有一次铁路事故，死了几十人，整个中国都悲痛不已，相关企业被追责，技术工程师在反思。而印度呢，反思是不可能的。他们不但没有因此感到悲痛，印度总理莫迪、州政府官员反而多次夸赞自己的铁路，为印度铁路系统排在世界第4而自豪。印度铁路就是他们基建的缩影，每年都有超过数万人因为破烂的基建而丧命。为什么印度的基建这么烂呢？这里面的原因非常复杂，可以说是从印度建国开始就已经埋下了深深的祸根。首先就是资金上的问题。基建工程往往投资巨大，回报周期又动辄几十年，在没有高额利润的情况下，私人资本对基建投资都是兴趣缺缺的。所以各国的基建投资往往都是由政府主导的，然后再撬动民间的资本。但是印度政府在这一方面却非常的不给力，原因就是没钱。在很长一段时间内，印度政府都处于根本收不上来什么税的状态。1951年，印度的税收收入占 GDP 比重为 6.7%，1961年为 9%， 直到1991年，这一数值也只有 17.1%。相比之下，美日等发达国家占比都在 30% 左右，部分北欧国家占比甚至高达 50%。收不上来税，想投资基建就只能靠借钱了。但是想要借钱就得靠信誉，这点印度是1毛都没有。大家都知道，印度堪称外企投资的黑洞，多少钱进来都被想出去，因此印度的国际商誉和政府信用都非常差。穆迪、标普、惠誉3大国际评级机构给印度的投资信用评级都是最低的一档，让他们根本借不到钱。因此在早期的时候，印度对基建的投资非常有限。即便是这些有限的投资能落实到基建上的钱，也只有一小部分而已，因为大部分都被腐败的官员吸血吸走了。根据印度时报的调查显示，98%的政治家，97%的警察，88%的公务员，80%的律师，76%的商人，69%的银行职员，66%的法官，43%的教师都存在腐败行为。在印度的各个重要行业部门中，民用航空、银行与金融、重工业制造、制药与医疗、交通运输与贮藏、采矿等10个部门的腐败程度都比较严重，而军事与国防、公共工程2个部门更是属于极端腐败的部门。比如苏丹甘吉大桥2次坍塌事故中都有腐败的问题。在这种腐败尘封的环境中，不来一次从上到下的反腐风暴，这座桥恐怕还得塌第3次。这还不算完，即便是印度政府好不容易把钱凑出来了，在雁过拔毛之后好歹剩下了一点，想要搞基建还得经过最后一关，当地政府和乡绅的阻挠。在英国殖民之前，印度其实更像是一个地理概念，碎成一片一片的。印度在独立之时，其实是一个被强行捏合在一起的国家，这就导致印度国内中央政府和地方政府的关系并不好，根本无法形成合力。印度政府要修路，地方州政府可能第一个不同意，或者直接把发下来的钱挪走一部分。以印度最富有的马哈拉施特拉邦为例，这个邦长期以来都是由目前印度最大的反对党国大党执政。在国大党执政的时期，印度政府涉及到马哈拉施特拉邦的基建计划都停滞不前。比如10年前，印度政府就提出了从印度首都新德里到最大城市孟买的货运走廊规划，但由于国大党的限制，这一规划直到今天依然没有完成。类比之下，这相当于京沪铁路从10年前就提出了，直到今天还没有开通。这么离谱的事情在印度却比比皆是。由于印度实行土地私有制度，乡村地区的土地被众多的地主所掌握，这些地主往往会鼓动农民进行各种抗议，提出超高额的土地赔偿金。基建第一步的整体项目都非常难以进行，更别说后面的工程了。比如日本承建的印度高铁项目就被坑惨了，从2012年到2019年，整整7年的时间，花了超过3万亿卢比，项目的征地工作都只完成了 39%。即便是到了2021年，在马哈拉施特拉邦高铁项目所需要的432公顷土地中，仅收购了 101.04 公顷，完成率还不到 25%。甚至直至今日，这条高铁的征地工作仍然没有全部完成。原定计划中2023年开通的高铁，一路推迟到了2028年。如今连开通的时间都变成待定了，这不仅坑惨了日本，也让其他国家不敢轻易给印度修铁路了。这些来自各方面的阻力，让印度的基建水平长期得不到发展。时至今日，印度孟买依然没有一条连通城市东西部的交通干线。印度破烂基建不仅害死了很多印度人，也是他们经济发展不好的原因。2020年，中国疫情爆发时，美日等国家开始转移产业链，要求国内企业将工厂搬到越南和印度。结果，印度基建实在不争气，这些企业压根就不想去，他们宁愿待在中国或者搬到越南去。这也让印度下定决心要修路。
据统计，印度从2019年到2025年投资基础设施项目的钱已经逼近2万亿美元。要知道，印度在2022年的 GDP 总额也才不过3.39万亿美元，可以说他们把全部的身家都投入到基建中去了。结果上面也说了，因为基建技术和管理实在太落后了，很多项目都延期了，有些项目干脆还没建好就倒了，闹出了不少笑话。因为很多项目都超支了，导致印度基建的资金出现短缺，于是他们就缩短项目的维修费，将它挪到新项目中。原本破破烂烂的旧基建就更脆弱了，导致了更多事故的发生。资金、技术、维护让印度基建几乎走到了不可能三角，把钱用来维护，就没有钱建新项目，建新项目技术不够，钱就得多花。怎么做都很难兼顾，于是他们就选择忽视生命，这就是基建害死印度人的根本原因。但是魔幻的是啊，他们不仅害死自己的国人，连其他国家也不放过。在他们自己基建水平稀烂的情况下，印度却竟然向周边国家强行输出基建，比如尼泊尔和不丹就是受害者。由于被印度和喜马拉雅山脉隔绝于世，不丹和尼泊尔的对外交往长期以来都被印度所垄断。这些南亚小国的市场狭小，消化不了多少电力，印度就直接威胁他们，如果水电站不由印度承建的话，发的电就别想卖到印度。所以在不丹政府公布的近期基建规划中，几乎所有的水电站都是由印度承建的，然后不丹就被坑惨了。印度为不丹修建的普纳三曲水电站一期工程，由于坝区右岸山体的移动和沉降，不得不延期投入使用，甚至不排除完全放弃项目的可能。还有原本计划在2023到2024年投产的普纳三曲二期工程，同样出现了各种问题，正在采取措施进行补救。然后不丹人愤怒了，他们的首相洛塔策林在接受媒体采访时直接表示，鉴于印度目前的糟糕表现，不丹要重新审视印度的地质调查报告情况。意思就是不丹怀疑这一项目从科学上、技术上就是不可行的，印度企业故意捏造了一份造假的调查报告来欺骗他们。不丹这么怀疑完全没错，因为印度企业真的是惯犯，经常干类似的事情啊。以北阿肯德邦隧道为例，这条隧道是印度连接印度教4大圣地4圣地公路的一部分，长4.5公里，需要横穿喜马拉雅山脉余脉。要知道，喜马拉雅山脉是世界上最高也是最年轻的山脉，不仅地震多发，而且地质条件异常复杂。隧道内部的岩石种类非常多变，既有软的一抠就碎的砂岩、页岩，也有硬邦邦的石英岩。就算是中国的施工团队来做，都有一定的难度，更别说印度了。他们其实完全不具备在这种复杂地质条件下施工的技术，隧道施工、机电设备等等各种设计工作都是外包给一家名叫伯纳德集团的德国公司完成的。这家公司还为印度企业提供隧道施工过程中的全套咨询服务，但是咨询服务毕竟只是咨询，具体的细节还是要印度来完成。结果可想而知，隧道施工时果然出现了严重的塌方，导致41名工人被困。在工人被困之后，印度政府请来的外国救援团队惊奇地发现，原来设计中用来隧道逃生的通道压根就没有建。最终救援团队整整花了17天才救援成功。因此不丹人的怀疑不是没有道理的。更可恶的是，不丹目前有高达10个正在建设中的水电项目，都是由印度负责建设的。这些项目的资金还是不丹向印度大额贷款筹建的，这也是不丹答应给印度建设的原因之一。等于说，印度给不丹造就了巨额的债务，而印度企业拿着这些债务换来的钱，修了一堆豆腐渣工程。印度不仅要吃债务利息，还要获取工程收益，就连水电站建好之后，也只能把电卖给印度，简直是一鱼三吃，要把这些南亚小国吃干抹净的节奏啊，是不是很魔幻？基建能害死本国人，还要危害其他国家。不得不说，印度的基建就和他们的牛粪一样神奇，几乎无所不能。但是摆在印度面前的也很现实，基建是一个国家永远绕不过去的坎儿，如果不认真发展，还会有无数人因此而丧生。老铁们，庆幸身在中国吧。好了，我是熊猫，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如果您觉得不错的话，欢迎点赞加关注加转发，我们下期见。